主料：乌梅十粒，山楂干25克，桂花3克，冰糖30克。辅料：清水2000毫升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所需乌梅、山楂干、桂花、冰糖原料。锅中放入清水，加入乌梅、山楂干、桂花、冰糖，大火煮开，盖盖转小火煮35分钟，关火，熬好的酸梅汁滤去杂质，放凉，放入冰箱冰镇即可饮用。烹饪技巧：如果买的原料杂质太多，熬好后可多过滤几遍，放冰糖不要放白砂糖，如果喜欢加蜂蜜的话，一定要等酸梅汤凉了以后再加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